姐姐，你说他怎么你了？这老头毛，他花我洋火，哪玩意儿？我有那功夫花了带鱼，花了搓脚石，花了条子疙瘩，花了哪样？不比花了你强？还狡辩，你就是看我好欺负，想捡软柿子捏？好嘛，捏你，我捏得动吗？我大伙儿给评评理，他那背心脚开，都够给我们家改个门帘子的。各位上眼啊，就这脸都赶上大油饼了，脖子赶上老拐头了，手指头赶上五根老火腿了，嘴唇子赶上两颗玫瑰叉了。好嘛，我姐姐整个一天宝楼。哎，妹妹，你到底哪头的呀？啊，我还是向着您呢，姐姐。哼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我在网上发完我那跳舞视频，老头毛看完不定在被窝里怎么没了。好嘛，姐姐，就你那舞跳的，我这辈子造了嘛你，让我刷到你那视频呢？咱给大伙看看呀。挺胸左放胯，挺胸右放胯，再来挺胸左放胯，挺胸右放胯加快。哎呦，知道的这是跳舞，不知道的啊，还以为猪肉涨价，肉联厂的橘子办事儿猪，冲我们凑显摆了。